变得多疑，少留下讯息，在自我的刚的深眼里恢复呼吸，没有人的接近，车灯照亮我的身影，没有那么容易就能找到勇气，就算找不到也没有关系，全世界的问题它都没有谜底，下次见到我会在哪里。上次背着吉他，今天第一节是吉他课。重返校园的感觉真好。上学每天必经的路上，我怀疑是他们铺路的时候有小鸟走过去。There's also, like, say, say. I would always go to the refurbished site. I know about certified. 今天的学习终于结束了。每天上两节课，一节小课，一节大课。我突然发现学校对面的贵州米粉已经变成了 Berkeley Noodles。我真的好像 Berkeley Noodle。Circles on the street lights, nothing seems to clear my mind. I can't forget it inside my head. So I'm chasing by the blue lights, nothing seems to clear my mind. I can't forget.今天上了三节课，每节课都两个小时多的，两个小时左右。刚才就在108上面，然后最后一节 ESL 这节还蛮轻松的，因为就跟同学们聊天，赖一个聊天。贵州米粉，算了，人家脖子不要乱敲，就不要敲。下雨了，骑车回家。现在等雨停了回家，还是蛮不错的。他怎么了？他受伤了，他不太好，他现在在生病。今天在超市逛了一下那个售货员，看到了小白，走吧。Let's listen to his melody, 16 meter.Job, Ranky, and from that moment, you know, you can keep this melody. And I wanted to show you everyone, you know, when you're working hard, I have a lot of resources to share. So this student, Charlotte, took my counterpoint one class and she composed the melody. push through 就是很好玩，你按下去才会有声音。今天是科技馆之日，大学生卡可以周末免费，不用钱。So you're still thinking of me, just like I know you. 蛮大的。那不应该手心，应该手背的。我要这个闪电的，我要这个闪电的。I'm so high at the moment. I'm so proud of you. Yeah, we're just young, dumb, and broke. We still got nothing to give up.
是什么训练？怎么穿？哎，他不要上楼梯吗？哇，这个很厉害，这个超低。算盘，我相信他们一定想不明白为什么这个机器啊，他们管这个叫机器是吗？啊，对，对，机器，他们一定想不明白，就是用木头做的一个一个小人身，竟然可以做很大的运算。巴比伦，巴比伦，黑石病。欧洲、威尼斯、罗马、哎呀，熊宝宝，妈呀，鼠王 Jerry 是不是？哎，今天科技馆其实算是逛完了，但其实吧，我感觉还是有点小，没有太科技，我觉得没有北京那个大。嗯，在北京的时候还看了《乱世佳人》那部电影。好吧，那我们就吃个午餐吧。螺旋桨飞机，终于找到勇气，就算找不到也没关系。这世界的问题，它都没有谜底。下次见到我会在哪里？你还好吗？情况如何？恢复学习的感受也蛮开心的，所以跟同学们一起去逛逛。教授会开那种各种就是很好的玩笑，很喜欢这个，这是纽约的一个语言。然后现在我又读了波士顿的语言。填对答案的题呢，就会被扣分，然后给你分数评价，这些看上去很重要，但其实已经脱离你掌控的东西。但你就会在乎，你会很在乎。而在这世上有好的问题是没有谜底的，你可能会输掉某一场考试，但不要输掉你自己。标准答案会在纸上，而你不需要一直在纸上，对吗？